陈凡，一个意外穿越到仙侠世界的废柴少年，阴差阳错成为了3个妖皇的师尊，却不自知。少年每日胡诌的道义被徒弟们奉为绝世经典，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此乃天地至理，尔等何懂？穿越3元，我这假道士全靠《道德经》忽悠人。幸好这3个徒弟都挺单纯的，可千万别露馅了，一定要安稳的苟住啊！谁呀？又是来收保护费的吗？这个月不是刚交过吗？宗主，大事不好了！阳山大阵感应到恐怖妖气正在逼近，按照妖气强度判断，至少是妖王级别。传令下去，所有内门弟子立即回宗，虎山大阵全力发动，通知各峰峰主准备迎敌。宗主，若真是妖王级别，我们天剑宗恐怕就算偏尽全宗之力，也要守住山门。这是我天剑宗厉害3000年的根基。师尊不悦了，区区蝼蚁竟敢在师尊讲道之时喧哗，扰了师尊的清静，此乃天大的罪过。师尊，外界浊音扰您道心，弟子去回。这气息是妖皇。师虎，这是怎么回事？回师尊，不过是一只不懂事的小狐狸在此吵闹，弟子将它擒下。小狐狸啊，别怕，既然来了就是缘分，以后就在道观住下吧。这道观里都是什么怪物？那3个徒弟每一个都是妖皇，而这个被他们封为师尊的人类，我竟然完全看不透。怎么回事？不是说妖王要来了吗？该不会是迷路了吧？肃静！妖王狡诈，定是在寻找大阵的破绽，不可松懈。大长老，你再去观天盘看看，那妖王是不是掉头回去了？宗主，那妖王的气息没了。按照观天盘的记录，2个时辰前，妖皇的气息瞬间消失了。瞬间消失，能做到这一点的，其实力恐怕早已超越了我等想象啊！宗主，您的意思是有位隐士高人出手救了我天剑宗？没错，而且这位高人很可能就隐居在天剑宗的疆域之内，此乃我天剑宗天大的机缘。景月，弟子在。你立即带一队精英弟子下山寻访，记住，行事切不可张扬。若能寻得前辈踪迹，定要带我天剑宗表达最崇高的敬意与感谢。弟子领命，定不负师尊所托。叶师姐，罗盘在这里就彻底失效了，什么都感应不到。此地灵气稀薄，荒无人烟，那位前辈会隐居于此吗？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如可知否？哪来的声音？谁在说话？这是……哎，他们都去下山去了，就剩你陪我了。来，我给你讲讲道理。虽然你肯定听不懂，但也算修身养性吧。得赶紧把道观修好，再开块地种点菜，不然光靠山下村民那几个破子，我们师徒几个迟早得饿死。哎，希望我这3个傻徒弟能勤快点吧。师姐，这地方也太破点了吧？那位前辈高人真的会住这儿啊？越是高人，越不在意外物。晋升，仔细听。刚才说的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这句话的深层含义其实就是告诉我们，天地看待万物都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偏爱。就像我对3个徒弟，还有对你这只小狐狸，都是一视同仁的嘛，不会因为你是动物就区别对待。哎呀，跟一只狐狸讲道德经，我这也算穿越者里比较惨的了吧？不过也没办法，总不能一个人自言自语，那也太寂寞了。师姐，这也太随便了吧！我在藏经阁随便找本书都比这讲得好啊！什么情况，师姐？这股气息，那只消失的妖王的气息。我突破了！困扰我300年的局势，就听了这位前辈几句话，就突破了。怪不得3位妖皇大佬都愿意拜他为师。师姐，这股气息
比宗主他老人家还要恐怖，这绝对是妖王。他竟然在给妖王上课，还把妖王给讲突破了。奇怪，外面那几个人鬼鬼祟祟的，趴在窗户边半天了，到底想干嘛呀？此事已超出我等想象，绝不可轻举妄动。所有人收敛全部气息，退到100米之外。是，师姐。天剑宗的人果然都是怂包，一点风吹草动就吓破了他。哼，我当是谁呢？那不是天剑宗的第1天才叶清月吗？还以为有多大本事，原来是个感应到一点妖气就吓得不敢上前的胆小鬼。少主说的是什么天剑宗啊？我看就是一群浪得虚名之辈，哪有我们烈阳宗有魄力？走，我倒要看看是什么东西把天剑宗的人吓成这样。就这么个破道观，笑死我了！原来天下第一的天剑宗被一个野狐狸和一个毫无修为的凡人给吓退了。这要是传出去，他们天剑宗的脸往哪儿搁？第1宗门，我看是第1怂门吧。一群蠢货！本座突破完了，自然要收敛气息。而这位前辈是连我都看不透的存在。天剑宗的人在这破道观外鬼鬼祟祟，说不定这里藏着什么宝物。把这废物赶走，宝物就是我的了。师姐，这群烈阳宗的混蛋太嚣张了！别冲动，他们是在找死。无知者无畏，你现在笑得有多开心，待会就会死得有多难看。这帮人谁啊？穿的人模狗样，怎么一点礼貌都不懂？该不会是哪个富二代带着一帮狗腿子来砸场子的吧？我这小道观也没得罪过什么人啊！你们是谁？在我这道观里大呼小叫的，懂不懂什么叫清修之地？听好了，这片地方本少主看上，给你1刻钟时间收拾东西滚出去。这是我的道观，凭什么让给你？虽然我打不过他们，但也不能就这么怂了。天剑宗的人如此反常，这破道观说不定真有什么古怪。管他呢，先把这凡人赶走，把地方占下来。若真有机缘，也就是我烈阳宗的，给我上，把这个不知死活的凡人扔出去，顺便把这破道观拆了。臭道士一敬酒不吃吃罚酒，你们想干什么？什么？我的身体，我动不了了。怎么回事？我的身体为什么不听使唤了？这是什么力量？我明明已经筑起后期，为什么连反抗的余地都没有？一群蝼蚁也敢对前辈不敬？若非前辈在此，尔等早已化为飞灰。什么情况？碰瓷？这是什么新的碰瓷方式吗？我什么都没干。哎，你们这是干什么？怎么说着说着就跪下了？大礼不必，我这小庙受不起。是你这个凡人搞的鬼！快放开我们！知道我是谁吗？我可是烈阳宗的少主。我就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道士，我能搞什么鬼啊？你们自己要跪的，可别赖我啊！你定是使用了什么妖法，快给本少主解开，否则等我爹来了，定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妖法？什么妖法？我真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这人是不是脑子有病啊？我一个普通人，哪会什么妖法？而且我刚才明明什么都没做呀，就抱着小狐狸，该不会是小狐狸做的？不对，他就是只普通狐狸，怎么可能有这本事啊？爹，孩儿被暗算了，速来救我！坏了，这小子还叫人了，这下麻烦大了。不好，烈阳宗宗主李霸天是个不讲理的护短狂魔，他要是来了，惹得前辈不快，事情一闹大，后果不堪设想。别躲了，穿白衣服的进来吧，把这些聒噪的虫子处理掉，别让他们的蠢行扰了前辈的清静。他虽身为妖王，却是前辈座下灵宠，此时开口，必然是得到了前辈的默许。晚辈天剑宗叶清月见过前辈。好你个神棍，还说不是你搞的鬼！我就知道，你跟天剑宗的人是一伙的，装神弄鬼，算什么本事？你这人怎么回事？我说了，我什么都没干。还有，我不是神棍，我是真正的道士。你再这么血口喷人，小心天打雷劈！什么？前辈说你该遭雷劈，那你就必须遭雷劈。我这嘴巴开光了，咋还真遭雷劈了？那个，这位先生，你没事吧？我就是随口说说的。言出法随，他到底是谁？
你用的什么卑鄙手段？完了，这人该不会以为是我搞的鬼吧？我可什么都没做。上主，我们还是这个道士太邪门了。他只要说一句天打雷劈，天雷就真的劈下来了。这绝对不是凡人能做到的。不行，父亲马上就到了，我就不信这个神棍还敢嚣张。天剑宗的还愣着干什么？还不把这些垃圾丢出去？前辈如此高人，自然不愿与这些凡俗之辈计较。这种脏活累活，让我们这些晚辈来做就好。前辈不喜喧闹，更不容宵小放肆。今日便由晚辈代劳，得罪了。这就是修仙者吗？也太帅了吧！挥挥手就能把人丢出去，不像我只会动嘴皮子，虽然好像威力更大呀。那个叶仙子，多谢你出手相助。不过你们为什么会在这里啊？还叫我前辈？来了，前辈开始问话了。他是在考验我吗？我该怎么回答？是说实话，还是继续装作山下村民？说错一句话，会不会像李艳一样被天打雷劈？不能说实话。前辈在此隐居，显然是不想被外界打扰。我若道破他高人身份，定会惹怒前辈。前辈，您误会了。我们天剑宗弟子下山历练，正巧发现烈阳宗这群人在此地鬼鬼祟祟，似乎图谋不轨，所以才跟过来看看。至于称呼，看您的年纪比我稍长，气质又如此沉稳，晚辈一时口快，便尊称您一声前辈，还望您不要介意。德高望重，我可当不起，我就是个普通道士，你别这么客气，叫我陈凡就行。好的，前辈。原来是嫌我长得老，不过也对，我穿越前天天996，加巴看起来是比同龄人沧桑点。前辈，您一个人住在这道观里吗？我还有3个徒弟，不过他们今天都出去了，一个去采药，一个去买菜，还有一个去砍柴。您的3位高徒，别提了，一个比一个笨，教他们的东西半天都学不会，还到处乱跑，总也不见人影。跟你们这些大宗门的弟子比起来，他们普通的不能再普通了。普通人？前辈这是在谦虚，还是不对？以前辈这样的境界，就算是教导一块顽石，也能点石成金，更何况是3个大活人。何人敢伤吾儿？不是吧，又来！何人敢伤吾儿？速出来受死！爹，有个神棍用妖法暗算我，还以来天来劈我。您看我都被他劈成这样了。你就是那个神棍！完了，这下老的来了，更说不清了。这家人怎么一个比一个不讲理啊？看这架势，估计一巴掌就能把我的小道观拍平了。这位道友，做人得讲道理啊！我从头到尾什么都没做，是你儿子自己带人冲进我的道观，嚣张跋扈，还想霸占我的庙。怎么可能？此人身上没有一丝一毫的灵力波动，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凡人。我儿筑基后期的修为，怎会被一个凡人伤到？燕儿，你确定是他动的手？一个凡人能引动天雷？爹，您别被他的外表骗了，他肯定是用了什么诡秘的法宝，隐藏了修为。天剑宗的叶清月都对他毕恭毕敬的，不信您问他。李宗主，晚辈天剑宗叶清月。陈观主确实是我天剑宗的朋友，今日之事，晚辈全程在场，确实是令郎先行闯入道观，言语冲撞在先，还望李宗主明察。好，天剑宗这是要为他作保？不敢，只是陈述事实。若李宗主执意为难陈观主，天剑宗绝不会坐视不理。那个，2位继续聊，我得去做饭了，一会儿徒弟们就回来了，不能让他们饿肚子。这破木棍表面都烧焦了，改天得找根新的。这股气息是道气，不，比道气还要恐怖。这难道是传说中的仙气？仙气，那绝对是仙气。怪不得天剑宗要保他，原来这小子有玄机呀！前辈居然用仙气烧火棍，一群土包子，没见过世面。前辈的宝物，随便一件都能震惊天下，区区一根烧火棍，就把你们吓成这样。这根木头有什么问题吗？你们怎么都这副表情啊？师尊，我们回来了。什么？那头野猪身上残留着妖圣的气息，腰间的斧头有开天辟地之威，还有那个少女篮子里的
天哪！千年朱果，万年人参，他竟然拿菜篮子装！你们总算回来了，再不回来，为师都要饿死了。石虎，你又去打猎，跟你说了多少次，我们是道士，要少沾杀孽。3个全都是我完全看不透的存在，每一个的气息都远在我之上，那股威力，境界宗主时还要恐怖100倍。前辈饶命！晚辈有眼不识泰山，不知前辈在此犹记红尘。又来，这什么情况？怎么老的也跪下了？求前辈看在晚辈修行不易的份上，饶我烈阳宗一条狗命。这人怎么比他儿子还不正常？难道是被我那句天打雷劈吓到了？哎，大叔，你这是干什么？地上凉快起来。什么？我的神识完全探查不到他的境界啊，就像是在看一片虚无。前辈饶命，是晚辈教子无方，冒犯了前辈的清修，晚辈罪该万死，求前辈开恩。爹，您给他下跪干什么？他就是个凡人啊！逆子，闭嘴！行了行了，我接受道歉，你快走吧，别在这里跪着了。这都什么人啊，动不动就下跪。我这小道观又不是什么名山大川，至于吗？这是晚辈的一点心意，还望前辈笑纳。啊，谢谢。前辈告辞。啊，不愧是修仙呢，跑得真快。爹，那个道士明明看起来就是个凡人，您为何？凡人，我用元婴后期的神识去探查他，结果像是泥牛入海，消失得无影无踪。这只有2种可能，要么他真是个毫无修为的凡人，要么他的境界已经高到了我的神识连感知其存在的资格都没有。你觉得能让你筑基修为受伤，能让天剑宗天才恭敬对待的，会是前者吗？爹，您的意思是，能让我完全看不透的存在，整个修真界都找不出几个。这种人物杀我们如踩死蚂蚁，你说我能不跪吗？唉，现在的年轻人啊，火气就是大。不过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嘛。既然人家都道歉了，这事儿就算了。虽然不知道他们在怕什么，但总算把这帮瘟神送走了。师尊果然心怀天地，连这等蝼蚁都能原谅，此等凶劲，弟子万万不及。这破珠子看起来也不值钱啊，能换几个买到？算了，给小狐狸当玩具吧。前辈竟然将烈阳宗半个宗门的底蕴，虽说赏赐给了我，这是对我的认可。师尊连烈阳宗的一半家当都不放在眼里，我们还在为一些宝物斤斤计较，实在是太浅薄了。那可是烈阳宗的储物珠啊，里面装着半个宗门的宝物，前辈竟然随手就给了一只宠物。对了，叶仙子，今天多亏你了。来，别站着了，石虎打的野猪很肥，留下来一起吃顿便饭吧。赶紧走，别打扰前辈清修，否则……不用了，晚辈还有要事，这就告辞。啊！怎么一个个都跑这么快啊？我就是想请人吃顿饭而已。弟子叶清月求见宗主，有要事禀报。清月，可是寻到了那位高人的踪迹？宗主，弟子不仅找到了，而且亲眼见证了不可思议的事。快说，那位高人究竟是何方神圣？那位高人看起来只是个20出头的年轻道士，在山下经营着一家破败的道观。但是，那位前辈把上品仙器当烧火棍用。上品仙器当烧火棍？不仅如此，他还收了一只9尾妖王当宠物。那妖王在他面前乖巧如家猫。妖王当宠物，这怎么可能呢？他的3个徒弟更是离谱，用妖圣的肉当食材，把千年灵药当萝卜白菜种，万年人参当野菜吃。最可怕的是，他还能言出法随，只要随口一句话，便能引动天雷。言出法随，这已经不是普通的仙人境界了。幸亏当初我们只是戒备，要是主动出击，惹怒了这位存在，天剑宗就没了。如此人物就在我们山脚下，我们竟然一无所知。清月，你可知道这位前辈在此有何意图啊？前辈似乎只想安静地当个道士，他一直说自己是普通人，
返璞归真。这位前辈已经到了道法自然的最高境界，红尘悟道。宗主，如此高人就在我天剑宗疆域内，这是天大的机缘呐！我们必须想办法巴结这位前辈。没错，只要能得到前辈一句指点，我天剑宗必能凌驾于所有宗门之上。糊涂！诸位，前辈既然选择在此清修，说明他喜欢清静，不喜喧嚣。若我等大张旗鼓前往，反而会惹他不快。那宗主的意思是，明日只有我和清月二人以晚辈求学的身份前往，准备一份礼物。宗主，您看这样如何？不错，带着一样足够了，太多反而显得刻意。记住，此事要绝对保密，谁若泄露半点风声，扰了前辈清修，别怪本座不客气。是。记得老家种菜就是这样，撒均匀一点就好。就是不知道徒弟买的种子可不可靠啊？哦，这是太古玉灵神阵的雏形。师尊竟然用播种的动作在布阵，表面上是在种菜，实则是在布置天地灵阵，助这些仙种快速成长。每一个看似随意的动作，都暗含天地之理。师尊的境界，我等望尘莫及。这股灵气，有人在布阵。玉灵神阵以天地为盘，道运为线，聚拢八方灵气，强行催生神旨。直到只存在于创世神话中的逆天阵法，竟然被他用来种菜。什么？窥探师尊，要不直接灭了？不，师尊在此，要先看师尊的意思。三道神识，每一道都深不可测。青爷说的没错，这三个徒弟每一个都是恐怖的存在。叶仙子，你又来了，今天是来祈福的吗？这位是也是来祈福的香客吗？这姑娘怎么又带人来了？该不会真的想在我的破道观上香啊？可我这里连个正经的神像都没有啊！非也，这是家师，晚辈师尊久居于天剑宗山中，听闻前辈道法自然，心生向往，特地前来拜会，想向前辈讨教一番凡尘俗世的道理。好教？我一个假道士，连道德经都背不全，我能教什么呀？讨教不敢当，既然来了便是客，快请进吧。徒儿们，快去泡茶，有贵客来了。是师尊。完了，家里什么都没准备，拿什么招待人家？茶叶都是最便宜的，点心也没有，这下有人丢大了。来，请进。林秀，泡茶。什么？似有如此浓郁的天道正气，传说中只有感悟成圣之地，才会有天道正气汇聚。原来如此，前辈深藏不露，连一丝气息都不外泄，这就是真正的高人呐。怎么了？我身上有什么吗？没什么，只是觉得前辈仙风道骨，晚辈凌天初次登门，备了份薄礼，聊表晚辈的敬仰之情。这样的存在绝对不能为敌，必须抱紧这条大腿，哪怕让我天剑宗做他的附属，也在所不惜。这盒子看着就值钱，里面的东西算了，不重要。太好了，终于能改善一下伙食了。道友太客气了，心意我领了，但这礼物过于贵重，贫道受之有愧，还请收回。高人都要三辞三让才显得有风度，先推辞一下，显得我不是贪财之人。等他再劝，我就勉为其难的收下。前辈拒绝了，果然在他眼中，我这镇宗之宝恐怕与路边野草无异啊！这是在嫌弃我的礼物太寒酸，还是在考验我的诚心啊？前辈，您若不收，晚辈就长跪不起。也罢，既然道友如此坚持，贫道若再推辞，便是不近人情了。师尊果然是淡泊名利之人，千年雪莲这等至宝，在师尊眼中如同草芥，还要人家苦苦哀求，才勉强收下。终于收下了，这盒子应该能卖不少钱吧？师尊，茶来了。山野粗茶，味道一般，你们别嫌弃啊。完了，家里什么都没准备啊，拿什么招待人家？点心也没有，茶叶都是最便宜的，这下丢人丢大了。小家伙，有客人来了，要乖一点哦。我真是九尾妖狐，前辈实力恐怖如斯啊！堂堂妖王，竟然像只宠物猫一样，心甘情愿地趴在前辈怀里。实在抱歉，小冠简陋，也没什么好招待的。人家是修仙大佬，
茶水粗劣，点心没有。前辈这是在暗示什么吗？说道观简陋，是嫌我的礼物太轻？哪里？前辈淡泊名利，实乃我天剑宗弟子楷模。哪里的话，我那3个不成器的徒弟脑子都不太灵光，不像你们天剑宗人才济济。徒弟不成器，实在天显我天剑宗弟子太过骄傲。前辈过谦了，能在此聆听前辈教诲，已是晚辈3生有幸。希望他们别喝出来，这是山下杂货铺买的便宜货，不然太丢人了。这股精纯的道韵，是传说中生长于混沌之中，3000年一开花，3000年一结果，在3000年方能成熟，喝上一口便能立地成仙，感悟大道的悟道神茶。此等神茶居然在他口中只是山野粗茶，困扰我300年的元婴瓶颈要破了。这悟道茶的药力也太猛了。糟了，我的金蛋在疯狂震动，不行，绝对不能在前辈面前突破，那太失礼了。2位，你们没事吧？完了，该不会是茶太难喝，把他们给苦到了吧？没事儿，前辈的茶真是绝品，从未喝过如此好茶。坏了，这茶是不是放太久变质了？看他们难受的跟中了毒似的，还要硬说好喝。前辈承蒙款待，晚辈突然想起宗门还有急事儿，这就告辞了。再不走，我就要登场引来化神雷劫了，到时候把前辈的道观给劈了，我万死莫赎啊！晚辈也该回去了，多谢前辈赐茶。还想骗点钱呢，结果这就跑了。林秀，你看看你买的这是什么破茶叶？看把客人都难受成什么样了。这破茶叶，我自己平时喝都嫌弃，现在拿来招待贵客，真是丢人丢到家了。师尊恕罪，弟子知错了，请师尊责罚。大意了，我应该用普通的茶水招待，悟道茶的药力太强，差点把客人撑爆了。行了，起来吧，下次买点好茶叶就是了。清月，你就在此地突破，为师去渡那化神雷劫。是，师尊。开始了，终究还是根基不足嘛。这是茶水中蕴含的道韵，竟能护我渡劫。恭喜师尊晋级化神，你也是好机缘，直接突破至元婴了。前辈在此隐居，是我天剑宗天大的机缘呐。我这就回宗门内整顿门风，争取不让前辈对我们产生任何的反感。清月，弟子在。为师有一重任要交于你，师尊请吩咐，弟子万死不辞。从明日起，你暂时放下宗门事务，下山前往无忧观，以参悟红尘之名，常伴前辈左右。师父，一是为了防止有宵小冒犯前辈，二是不可让他人抢走我天剑宗的机缘。若有人胆敢造次，你可随意处置。前辈，晚辈叶清月特来拜访。叶仙子，你怎么来了？前辈，晚辈久居宗门，心境修为已愈平静，师尊特命晚辈下山，在您这清静之地借住些时日，感悟红尘，磨砺道心。借住磨砺道心？来我这破道观能磨砺出个啥来？前辈，晚辈知道叨扰您清修已是不该，这是晚辈的一点心意，作为这段时日的食宿费用，还望前辈不要推辞。哦，这姑娘真是财大气粗啊，这估计得有10两银子呢。这不太好吧？前辈，此乃红尘俗世的规矩，晚辈入世修行，自当遵守。若前辈不收，便是晚辈诚心不够，晚辈心中难安，道心亦会不稳。也罢，既然此物关乎你的道心，那贫道便暂且为你保管。只是这道观简陋，怕是要委屈仙子。多谢前辈，能在前辈身边修行，是晚辈的造化。为师之所以让叶仙子留下，是想让你们跟她好好学习学习。师尊的境界何等之高，尚且如此虚怀若谷。
还请叶仙子多多指教。不敢不敢，3位道友太客气了，这3位可都是深不可测的强者啊。这3个傻徒弟总算开窍了。师尊，林秀怎么又喝粥？师尊，弟子厨艺不精，只会做这些。天天吃白粥咸菜，我这穿越者当的也太惨了吧！不行，我得自己动手。算了算了，为师亲自来吧。我们3个一个比一个不会做饭。弟子有个疑问，不知当讲不当讲？说吧。以您的境界，早已无需饮食，为何还要如此执着于1日3餐呢？因为我他妈就是个普通人啊！装你们师尊已经很辛苦了，现在吃了饭也不能吃了吗？你觉得为师为什么要吃饭？你呀，就是想的太多。修行，不吃饭怎么体验人生？不体验人生，又怎么参悟大道真理？原来如此，大道不在高处，而在这平凡的1日3餐之中。前辈境界之高，已经超越了我的想象。他在用最简单的方式诠释着最深奥的道理。来，尝尝为师的黄金蛋炒饭。这不是普通的蛋炒饭，是前辈以凡俗烟火为引凝练的大道仙餐。我感觉境界又松动了。我悟了，我的修为又进了一层。原来修行无处不在，1日3餐，一呼一吸，皆可成道。师尊随手做的1碗饭，都蕴含如此道蕴，我也感觉天井开始松动了。怎么回事啊？吃饭没问题啊，他们怎么一个个这副表情？启禀老总，属下有要事禀报。说。最近正道那边动静很大，天剑宗突然开始疯狂整顿门风，但凡有败坏门风者，一律严惩不贷。天剑宗那个老顽固凌天向来行事稳重，怎会突然如此激进呢？不止如此，烈阳宗宗主李霸天也突然宣布闭关。李霸天那个莽夫，平日里最爱显摆，怎么会突然闭关呢？还有什么异常？还有一事极为诡异，前几日有人看到一道妖王级别的气息冲向天剑宗，但到了半路突然消失的无影无踪。妖王凭空消失，能做到这一点的，至少是化神期以上的存在。天剑宗整顿门风，李霸天闭关不出，妖王凭空消失，正道这么大的动作，绝非无的放矢，必须查清楚。影魔，属下在。你潜入天剑宗地界，给本座查清楚，能让李霸天和凌天的如此反常。本座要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是，记住，只查，不要打草惊蛇。属下明白。做到要看看天剑宗到底藏着什么秘密。这一带要仔细巡查，宗主有令，绝不能让任何可疑之人接近那里。是。奇怪，这片地方的巡逻密度比天剑宗内还要高，这里灵气稀薄，只有一座破道观。天剑宗在搞什么鬼？前辈的衣物蕴含天地道蕴，能为前辈洗衣，是我的造化。什么？天剑宗第一天才叶清月竟然在给人洗衣服？叶仙子，天色不早了，明天再洗吧。前辈，马上就洗完了，您要吹笛吗？是啊，晚上睡不着，吹会儿曲子解闷。这个世界没有手机，没有电脑，晚上真是无聊死了。还好我吹笛子，不然不知道怎么打发时间。此人完全看不透，要么是凡人，要么是修为通天，能让叶清月心甘情愿洗衣服的，绝对是后者。不愧是前辈，这曲调闻所未闻，却又如此动人。一只魔道的老鼠也敢窥探前辈，真是找死！不过不能直接动手，惊扰了前辈的阳气，就让你尝尝什么是魔音吧。不好，这笛声有古怪，道心有300年的道心在崩溃，这到底是什么级别的音律神通？怎么有鸟飞走了？难道是我吹的太难听了？这是怎么了？区区一个探查任务，是谁能将你伤成这样？老左，天剑宗身下有一位绝世高人隐居，此人深不可测，仅凭一曲笛音，便差点将属下的道心摧毁。笛音就一曲笛音，
就能伤到你。属下苦修300年的道心，在那敌营面前如同薄纸。若非属下逃得快，恐怕已经神魂俱灭了。此人可有什么特征？看起来不过20出头，但所住之处守卫森严。最关键的是，天剑宗第1天才叶清月正在给他洗衣服。什么？叶清月给他洗衣服？原来如此，那人并非高人。他若是高人，又何须天剑宗那些蝼蚁在外面保护？这说明此人定是万年不遇的绝世天才，对我们魔宫有克制之人，正处于最关键的成长期。老祖英明，这么说，我们只要趁他还没有完全成长起来。没错，此乃我魔门千载难逢的机会，若等得大成，将是我魔门的末日。必须将这个威胁扼杀在摇篮里。传令下去，集结金丹期以上的长老，明日随本座一同下山，趁那人修为不足，将他彻底抹杀。谨遵老祖之令。这是魔气。怎么突然天黑了？该不会要下雨了吧？我还有衣服没收呢。就是这里。好个破道观，没想到竟藏着如此大的秘密。诸位，深夜来访可是要借宿，看他们这风尘仆仆的样子，肯定是走夜路的商队。这得收多少香火钱啊！发财了，发财了！不对啊，这味儿也太冲了，不像是来送钱的，倒像是来收保护费的。前辈小心！是魔门之主血河老祖。魔门之主，那不就是传说中的超级大反派？完了完了，一个假道士怎么招惹上这种存在了？师尊最擅长用凡人智慧破局，这次不知道又会如何演一场大道至简的好戏。小子，少装神弄鬼！你伤了我座下影魔，今日本座便亲自来掂量掂量你的斤两。这位老人家，咱们无冤无仇的，何必如此咄咄逼人？我就是个普通道士，从没伤过什么人啊。影魔？谁呀？我连只鸡都没杀过。少废话！叶清月在此为你洗衣洒扫，你还敢说你是普通道士？本座看看你到底有何能耐！你再往前走，我可不客气了。不客气，本座纵横修真界300年，还从未怕过什么威胁。师尊前日中彩时随手培普华剑，原来是早就布下天罡地煞孤道阵。这份不动声色的谋算，弟子望尘莫及。什么？这是什么力量？我全力一击，竟然连他神州3尺都进不了！啊！老祖被弹飞了，这怎么可能？老祖可是元婴后期的修为啊！什么情况？他怎么自己飞出去了？难道是我的嘴真的开过光？怎么可能？我竟被一股无法抗拒的力量弹开了！你不讲武德！身为正道高人，竟有此等诡异阵法偷袭，有本事与本座堂堂正正一战！啊！我什么时候成正道高人了？我就是个想混日子的假道士啊！谁说我是正道了？我就是个普通道士，开个道观混口饭吃而已。好你个狂徒！既然你不讲规矩，那就别怪本座以多欺少了。师尊，您先回屋休息吧，这些蝼蚁，弟子3人足以应对。是啊，师尊，这种小事不劳您出手。弟子们会速战速决的。胡闹！为师在此，天塌下来有师尊给你们顶着。这3个傻徒弟，平时就傻乎乎的，要是真上去拼命，以后谁给我捡柴火？师尊，此等用心，弟子万死难报。好一个师徒情深！那本座就偏要将他们一个个折磨致死。此人实力深不可测，但他的徒弟看起来却平平无奇，定是他的软肋。只要抓住他徒弟当人质，看他还如何嚣张。小心！怎么可能？这股气息是化神境。若连徒弟都是化神境，那他们的师尊……前辈饶命，这都是误会，天大的误会啊！说得对，是误会，都是误会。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跪下！3个化神境的徒弟，这是什么概念？整个修真界的化神境强者加起来也没几个。前辈，晚辈该死，晚辈有眼不识泰山，刚才都是晚辈的胡言乱语，晚辈这就滚，这就滚！前辈饶命，我等有眼无珠。啊，又来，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刚才还气势汹汹要杀我，现在怎么全跪了？难道这个世界的人都有随时下跪的毛病？
你们这是干什么？前辈只在装糊涂，他肯定是在考虑怎么处置我们。完了，今天魔门要团灭了。前辈，都是影魔那个蠢货胡说八道，说您伤了他，晚辈是被他蒙蔽，这才冒犯了您。晚辈愿意献上全部家当赔罪。前辈，是小人该死，小人不该窥探您的道观，小人罪该万死。前辈，这些魔门中人平日里作恶多端，今日既送上门来，不如一并除之，为天下苍生除害。开什么玩笑？让我杀了魔门之主，我是嫌命长吗？万一他们只是装装样子，我真动手了，那不是自寻死路？天道有常，善恶有报。你们魔门作恶多端，按理说，贫道今日该替天行道。前辈开恩呐，晚辈修行千年不易，求前辈给我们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不过，上天有好生之德，贫道虽是道士，却也不愿多道杀你。死罪可免，活罪难逃。你们扰了我的清修，总要付出些代价。来了，免费的劳动力送上门了，我这道观也该翻新一下了。前辈说得对，晚辈愿意接受任何惩罚。你们看看，我这道观年久失修，屋顶漏水，墙壁开裂。晚辈明白了，晚辈愿为前辈修缮道观，将这里打造成世外福地。对，我们魔门别的不多，就是材料多，最好的零食、仙木应有尽有。前辈，小人精通阵法，可以为道观布置护身大阵，这会不会太麻烦你们了？不麻烦，一点都不麻烦。前辈愿意给我们这个赎罪的机会，是我们的造化。既然如此，那就给你们一个机会吧。记住，要用心，不可敷衍。这不仅是修缮道观，更是修缮你们的道心。免费的装修队到手了，还是顶级的。通过劳动来洗涤罪孽，这是最高明的度化之法。前辈大恩大德，晚辈保证一定把道观修得金碧辉煌，朴素大方即可。记住，道观讲究的是清净啊，可别修得太夸张，到时候被人盯上就麻烦了。宗主，大事不好了！魔门血河老祖带人夜袭道观，被前辈收服，现在正在为前辈修缮道观。什么？血河老祖在给前辈修道观？这怎么行？让魔门抢了先，这不是打我们天剑宗的脸吗？是啊，宗主，前辈就在我们天剑宗地界，结果让魔门先赢钱。传令下去，召集门下所有精通助阵的弟子，带上最好的材料。宗主，您这是要……这是我们的地盘，岂能让魔门抢了风头？既然魔门要修，我们天剑宗更要修，而且要修得比他们更好啊！宗主英明，我这就去准备千年陵墓，我去取万年寒玉，给前辈铺地板。记住，动作要快，绝不能惊扰前辈休息。是。快，把这根万年铁木立起来做柱子。凌天，你来干什么？前辈在我天剑宗地界修缮道观这种事，自然该由我天剑宗负责。笑话，这是前辈给我们改过自新的机会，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够了，都小声点，前辈已经休息了。这样，大家一起修，谁也别抢功劳。你们正道向来霸道，会与我魔门合作。少废话，前辈的道观最重要。昨晚那帮魔门的人应该走了吧？希望我的道观别太糟。我昨天睡前这道观还漏风掉灰呢，这是哪个神仙把我家变成这样了？这是给我配的保镖？不对，这根本不是保护，这是监视啊！他们这么工匠，恰恰说明没摸清我的底线。等他们发现我真的是个凡人，那就是我的死期。烈阳宗少主，烈阳宗宗主，魔门之主，一个比一个厉害。我每次都是靠运气才躲过去的，万一哪天运气不好，那可就完了。不行，不能永远指望运气，最终还是得靠我自己。我必须通过修行变强。师尊，您怎么了？无法，为师只是在思考一会儿做什么饭。叶清月是天剑宗的天才弟子，肯定知道怎么修炼，但直接问太丢人了，得想个办法套出来。清月啊，贫道昨夜夜观天象，偶有所获。前辈有何感悟？还请示下，晚辈洗耳恭听。大道万千，殊途同归。贫道于红尘中游戏日久，
几乎忘了最初踏上修行路时的那份心境。这么说应该没问题吧？听起来还挺像那么回事的。前辈说的是，不被修饰修行，最忌满足于当下，不思进取。所以如今贫道想重温一番，从最开始的感气阶段，再走一遍这修行路，或许能有新的体悟。我真是个天才啊！这样既符合我高人的人设，又能透出修炼法门，完美。前辈，您此举实乃我辈修士之楷模，此乃我天剑宗开派祖师亲笔手书的天剑入门心法，是最正统、最纯粹的入门功法。太好了，终于能学修仙了。引气入体，炼精化气，气沉丹田。这都写的什么呀？写的不错，贫道先看看，你们先去忙吧。我得赶紧自己研究研究，可别露馅了。书上说要静心凝神，感应天地灵气，感应天地灵气。我该不会真的是个废材吧？哦，对了，测灵根，我记得修仙小说里都有测灵根这个环节，只要测一下，就知道我到底有没有修仙资质了。但是万一测出来我真是个废材，这高人的人设不就崩了？有了，徒儿们，为师昨日重走修行路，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师尊，可是我等修行出了岔子。非也，修行之路如建万丈高楼，根基最重要。尔等虽修为精进，但为师却从未检视过你们的根本灵根。这个理由听起来还算靠谱吧？前辈所言极是，这是您要的测灵石。这测灵石果然精美，不错，就是这个了。测了灵根就能知道我到底有没有修仙天赋了。这东西怎么用来着？修仙小说里好像是把手放上去就行了。石虎，你先来。是，师尊。先让他们试试，我也好学学怎么用。这是传说中的先天圣体道胎。什么情况？测个灵根怎么搞得跟放烟花似的？还算不错。龙啊，你来。听叶清月所说，我这徒弟好像好牛逼的样子啊。青龙血脉，而且是最纯正的青龙血脉。前辈的徒弟果然个个都是逆天之资。又来，这测灵石该不会是哪个档次都这样吧？林秀，你也来。五行圆满，而且是先天五行之体。前辈到底是从哪里找来这样的天才？三种逆天体质。这三个徒弟都是万中无一的天才。等会儿我要是测出来啥都没有，那不就露馅了吗？前辈让他们三个都测了，也该让前辈看看本座的灵根了吧？哎，小狐狸，你这是？九尾天狐，而且是血脉最纯正的九尾天狐。不是吧？连小狐狸都是天才？我随便捡的一只狐狸，居然也这么厉害？三个徒弟都是天才，连随手捡的狐狸都是天才。我这个师尊要是个废材，还怎么混啊？本座的血脉果然不凡，前辈应该满意了吧？师尊，不知您是何灵根？是啊，师尊，我们都想看看您的灵根。前辈的灵根会是什么样的？说不定是传说中的混沌体，还是太古圣体。完了，渡不过去了。要不我就随便编个理由说不测了？不行，那样更可疑啊。也罢，既然你们都测了，为师也测一下便是。老天保佑，千万别是废材啊！就算不是天才，普通点也行啊。我操，连一点光都不亮，这也太废了吧！啊，师尊测灵石怎么没反应？是不是测灵石坏了？不可能，刚才我们测的时候都好好的啊，怎么会完全没有反应？这是晚辈明白了，您的境界已经超越了灵根的限制。啥
啥？什么超越灵根？你在说什么？哦，对啊，师尊的境界何等之高，岂是区区测灵石能测出来的？等等，这个说法好像可以用。你们都错了。师尊，弟子哪里错了？为师确实是废灵根。前辈，您的3个徒弟都是实力顶尖的存在，您怎么可能是废灵根？别人1天能吸收的灵气，为师要1个月；别人1个月能突破的邪界，为师要10年。反正吹牛又不上税，随便变。但也正是这样，为师的每一个境界都打磨得无比扎实。别人筑基3层的实力，为师筑基1层就能打败。所以啊，你们3个虽然灵根好，但千万不可骄傲自满。要记住，灵根只是给你们一个好的起点，但能走多远，还要看你们的努力。师尊以废灵根之姿，逆天而行，成就无上大道。我们拥有如此好的天赋，若不效仿师尊，将根基打磨到极致，简直是暴殄天物。好了，都散了吧，各自去休息，好好感悟为师今天说的话。搞定！高人形象不仅没崩，反而更加伟岸了。我可真是个平平无奇的编故事小天才。我等绝不辜负师尊的期望。前辈一席话，胜过晚辈100年苦修。看来这次真的忽悠成功了，我的高人人设算是彻底稳了。前辈教诲，小狐受益匪浅。我操！狐狸精啊！冷静！他们都这么淡定，说明他们早就知道这是狐狸精。你们先回吧，为师有话要单独问问小狐。小狐啊，为师问你，你当初为何会来这道观？回前辈，小狐当时是想吞噬这片区域的灵脉，积蓄力量，突破妖皇之境，没想到被大师兄一掌打落。什么妖皇？我随便捡的这只狐狸这么猛？那你为何留下来？因为前辈和3位师兄师姐的实力深不可测，留在前辈身边既安全又能学到大道真谛。那你觉得我那3个徒弟是什么境界？当然是化神境啊，而且是化神境中的顶尖。整个修真界化神期的强者加起来不超过10个。化神期的强者不足10个，我他妈就收了3个当徒弟，难怪那阳宗宗主、无门之主看到他们都得吓得跪下。那你觉得为师是什么境界？小狐不知是看出我没修为了吗？完了！因为前辈的境界已经超出了小狐的认知，小狐猜测前辈您至少是渡劫期，甚至已经超过了渡劫期，达到了传说中的飞升境界。渡劫期、飞升境界，我他妈连感气都做不到啊！冷静，我得继续套话，搞清楚情况。小狐，为师再问你一个问题，你要如实回答。前辈请问，小狐知无不言。你们这些修真者会不会杀凡人？前辈，小狐知道您在考验我，您是想看看我对您的忠诚是因为您的实力，还是因为您的人品，对吗？不是，我就是想确认一下，如果露馅了，会不会被杀？小狐敢对天发誓，就算前辈您真的是个普通人，小狐也会永远追随你，因为您对小狐有救命之恩，更有教导之恩。行了，以后你就是我4徒弟了，3个化神境徒弟，1个妖王宠物。我不是在修仙，我这是在养蛊啊，还是最毒的那种。他们1根手指头就能把我碾死1万次。我之前还天天教训他们，让他们扫地、砍柴、买菜。我到底是怎么活到现在的？只要他们还把我当高人，我就是安全的。但我必须小心，不能让他们发现真相，更不能让他们失控。为师今日召集你们，是有要事宣布。请师尊示下，晚辈洗耳恭听。从今日起，我无忧观立下3条铁律，尔等必须严格遵守。第1条，观内禁止动物，凡事以和为贵，即便切磋，也须到100里之外，不得伤及无辜。我这几个徒弟，个个修为高深，若动起武来，我这凡人的小心脏可受不了，房子也受不了。万一你们一不小心把我拍死了怎么办？师尊心怀天下，时刻想着众生，师尊果然慈悲为怀。第2
2条：凡离开道观者，必须向为师报备行踪缘由，未经允许，不得擅自离观。你们这些大神出门，我得知道你们去哪儿，还有个心理准备，免得哪天又给我惹个什么宗主魔头回来，不掉还有什么妖皇龙王呢？第3条：尊重生命，不得随意伤害花草虫蚁，凡事留一线，日后好相见。你们的随意太吓人了，别一不小心就把山给平了，把河给蒸发了，我还想在这里好好活着呢。道法自然，万物有灵。师尊的境界已经到了视万物平等的地步，前辈不愧是师尊，我以前吞噬过多少生灵，真是罪孽深重。这3条铁律你们可记住了？弟子谨记师尊教诲，定当永世遵守，绝不违背。还有一事，你们随我去大殿。从今日起，你们若在外遇事，不可轻易报出为师的名号。万一哪天你们惹了什么超级大佬找上门来，我不就完蛋了吗？我明白了，师尊是怕我们太过依赖他的名号，失去了独立面对困境的能力。前辈高风亮节，不求名利，实乃我辈楷模。为师修行至今，从不喜张扬，你们也当如此，低调行事，方为正道。这个理由不错，既保护了我，又维持了高人形象。弟子明白，定当谨遵师尊教诲。前辈，出大事了！天剑宗以北500里那处沉寂万年的太虚遗迹突然现世。好，现世就现世呗，那是你们修仙界的事儿，跟我这小道观有什么关系？遗迹那不就是副本吗？这种地方全是机关陷阱，我这种战五渣去了就是送快递，不去，打死也不去。前辈有所不知啊，那遗迹外围有一道上古禁制，极其玄奥晦涩。我们联合了周边几大宗门的阵法大师，研究了3天3夜，连门都进不去。所以不去，我刚立了规矩，要行修，那种吵闹的地方不适合我，连你们这帮大佬都进不去，我去了能干嘛呀？当吉祥物吗？不去。师尊，弟子想去看看。是啊，师尊，这等机缘难得，弟子也想进去历练一番。师尊，求您允许我们前往。哎，算了，跟着去看看吧，至少能盯着他们别乱来，反正有他们保护，应该不会有事。也罢，那为师就与你们走上一步。多谢师尊。多谢前辈，有您出手，晚辈就放心了。我只是去看着他们，可不是去破什么禁制啊。快看，天剑宗把那位传说中的高人请来了。就那个没修为的年轻人，看起来平平无奇啊。太难了！这天地玲珑局千变万化，老夫推演了749种变化，每一步都是死路，这根本不是人能解开的。前辈，这便是那禁制，我等愚钝，实在看不透这其中的玄机呀。啊！这就是让无数修仙者吐血的天地玲珑局，这他妈不就是个伍子棋的残局吗？这上古仙人是不是太无聊了？这个门禁居然是伍子棋，而且这水平也就是我小学3年级的水平吧？哎，看来这位所谓的高人也不过如此嘛，看着棋盘都吓傻了。师尊的境界，其实尔等蝼蚁能懂，他是在看这盘棋配不配让他落子。这白子都要连成5颗了，这黑子怎么还不赌？看着好难受。哎，我赌。既然是伍子棋，让我也连一个。啊，行了，伍子连珠，我赢了。前辈，请。什么请啊？我可不进去！这种遗迹一看就很危险，说不定里面全是机关陷阱，我进去就是送菜啊！为师就不进去了。前辈，您不进去？此番历练正是考验你们的好机会，若为师跟着进去，你们有了依靠，如何能独当一面啊？完美的借口，既保持了高人形象，又不用冒险。弟子明白。师尊，小狐不去，小狐留下来给您捏肩捶背，顺便烧水煮茶。还是小狐贴心，太好了，有个能打的留在身边当保镖，我心里踏实多了。
你觉不觉得这个大门的设计有点那啥？那啥？师尊是指这兽首不够威严吗？不是，你看这造型，上面尖下面宽，还在往里吸风，怎么看怎么像个大坟包啊！而且你看那边的山势，左青龙右白虎是不错，站在中间凹下去一块，像不像是个聚阴地？这要在我们老家，这种风水绝对是凶宅啊！师尊，不好了，这是太古夺舍大阵。你说什么？夺舍？我勒个去！这就是传说中的老爷爷不赦了！我们送个傻徒弟去了，岂不成了做外卖的？那根本就不是什么太虚道人留下的传承，那是太虚大帝并未死透的残魂。他设下这个局，用五子连珠棋局筛选出智慧生灵，再引诱天才进入，就是为了夺舍重生。那怎么办？能不能把他们救出来？不行，夺舍大阵一旦启动，外界无法干涉，除非什么？除非有人进去，从内部破坏阵法核心。这大阵如此厉害，任谁进去都是有死一生啊！等等，小胡想起来了，这夺舍大阵是专门针对修士设计的。如果是没有修为的凡人进入，大阵根本不会攻击，因为凡人体内没有灵力，对残魂来说毫无价值。凡人不受影响，慌什么？师尊，区区一道残魂，也敢动我陈凡的徒弟？师尊，小狐狸说的真对，这阵法真的不理我这个凡人。天助我也！先天圣体道胎，真龙血，先天五行体。只要吞了他们的神魂，本地不仅能重生，还能超越巅峰。累死我了！这也太远了，也没个电梯啊！谁竟敢闯入本地的禁地？怎么抢了我的徒弟，还问我是谁？你的徒弟人就在那里，你还能不承认？这三个生在逆天的尊魂，都是他的徒弟。本座奉劝你一句，速速放人，否则后果自负。那就让本地看看你到底有几斤几两。成平烟，去死吧！什么情况？我感觉身体好热。什么？这是怎么回事？本地的万年修为啊！是有什么东西进来了？难道我在吸他的修为？我们怎么？师尊，师尊，您怎么在这里？前辈只用一击就破了太虚大帝的夺舍大阵。我们没事就好。我这是在哪儿？我还活着？师尊，您终于醒了。为师没什么大碍，只是消耗太大，需要休养几日。都怪我等弟子无能，若非弟子实力不济，也不会让师尊以身犯险。虽然最开始是我装神弄鬼骗了他们，但这几个孩子对我是真心的，值了。都起来吧，为师要闭关疗伤，你们好好修炼，不要来打扰为师。是。终于把他们骗走了。我真的吸收了太虚大帝的残魂之力，这不会是穿越者吃到的金手指吧？不管了，穿越3个月，我从一个一无所有的假道士变成了有3个化神境徒弟，一个妖王宠物的高人。这运气也算是没谁了。